第一只中第一只，等一下就会冲了。知道大事不妙的时候就会冲了，应该是中了啦。你看，不拉呢，不跑啊。哎，今天都这样子啊。刚才那一只第一只也这样子，现在这一只也这样子啊。下去了哈，下去了啦，44公分，回去了。那个尺好久没有量了哦。